哎呦，妹们，这你呢？哇，头版啦！不过这角度翕得无水，这翕上暗啦。来，我来翕得较水啦。某教学医院刊物出入医院未戴口罩，恐城防疫漏洞。哎，我告诉你哦，我没有发烧哦，我只是有点喉咙痒。你这胆子很小哎你！你到底干嘛啊？乱刚。 烦死了！哦，写个这大片哦，哎呦喂呀，哈，这严重哦！这样遭到封锁，不可随进出。我这么漂亮，不是报纸上那个人啊！我这么漂亮，不是报纸上那个人啊！ 我要出去！口水的。我要出去！哎呦，哥，我改名啦！哥啊，我报警察！你改名啦！哎呦，我腰都痛啦！进来喽！哎，该死你啦！哎呦，喂，放我出去啦哈！阮厝无菜通好食哈，阮孙仔饲袂大，你干嘛去买菜安尼咁对？哈，无人性，敢无高兴，高兴要食啥啦哈？我老大人啊，遮老哦，无出运动哦，我翕死点食啦，我若翕死哦，我做鬼都会放你煞啦。啊，你们两个是？ 都是你害的啦，被喷到口水，很倒霉。对啊，都是你啦。我不要的口水喷到了。啊，表达意见总要嘛，犯人也有人权啊，对不对？对，犯人也是有人权的。后姨长吗？我无美满，我被隔离这几天，医院还是要付我薪水，而且万一我是清白的话呢，你们要赔偿我的名誉损失，一共10天啊。 什么叫做媒体的问题？关我什么事啊？反正呢，要是筛检出来我没有生病的话呢，你们就要赔偿我的损失啦。再见。该有什么超能力才能解决现在的问题？ 哎呦，哎呦呀！哇！哎，我从来没有这么多爱心的耶！好啊，好啊！哦，最好最好！阿公，你看，哦，讲的啊，你也好聊来啊！卡拉 OK。啊，这我想讲，八月15日之间。哎，好多菜，好多菜哦！ 五菜一汤，好幸福哦！谢谢哦，谢谢。哎，啊有酒无？无挂酒来哦。哎，这些人会够可怜哦。他们会讲话，听得到了。完了，散开啊，散开啊，好不好？无啊。不用理他了。连转给了哎。我去拿，我去拿。快点，快点，给，走！
这给关几下我紧啦，哦。哎，你们也来吃嘛？哎呀，难得有人来相见，来，一起来吃，就当我们是一家人，没关系的。好，不吃我们吃喽，吼。赶快，老子。哦，然后。吃啊，不要客气啊。你看我们吃了没事？干。这，那这里，啊，这是什么？哎呦，来吹灯笼看哦，来放这边。哎呀，安静是吧？来，赶快。我讲，用笔也无算啊。巴神啦，巴神讲者啦，用笔也对。懂了。哎呦，大脚高兴的。哎，我出来我叫你教啊，你这鼓掌啦。哦，痛啦。不知啦。北风。我也知道。大家拍牌啦，安静啊，可怜啊。手头唔是啦，先拔落来啦。没关系啦，他们就是怕死。